力的，对，都没有很轻松。来吧，那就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这场 BO7的第一局。在蓝色方呢是上海 EDGM， 红色方是成都 AG 超玩会。来看一下，在蓝色方的 BP 提上来，上海 EDGM 是搬掉了孙尚香。因为孙尚香在一诺的手中是这个赛季他用次数最多的一个英雄了。这个赛季一共拿了11次孙尚香。他双枪刷钱太快了，而且他双枪基本上不会漏尾刀的，刷的太夸张了。AG 的话则是搬掉了裴擒虎、阿古朵，上海 EDGM 的班位是搬掉了朵利亚。那这把鲁班大师放出来了呀。鲁班大师放出来之后 ，EDGM 的风格是什么？张良、鲁班大师放出来，他喜欢在蓝色方拿一个万金油的英雄，然后让对手拿，他再做一个反 counter。对，裴擒虎的话也是一个逻辑，就出城的裴擒虎是不能放的。但是今天 EDGM 直接接招了，直接鲁班大师。这鲁班大师其实在这个赛季放给成都 AG 超王会的胜率也是100%。对，其实他也不是很好的说我在蓝色方直接给你鲁班大师去解你的这个题，因为如果鲁班大师够扎实的，父子组合玩的够扎实的话，他其实是不怕你用什么杨玉环、狄仁杰来 counter 我的，因为打得多了嘛。对。但 EDGM 上一次对阵到 AG 的时候，也有选到过鲁班大师，他当时在红色方，我记得很清楚，他是最后掏了个黄忠出来，就是前几轮没有出射手，对，所以他是有辩证的可能的。而 AG 的话，他选择去面对到鲁班大师，用的是依旧是镜。他们之前打鲁班大师的话有几套，一套打野的老虎，还有一套就是这个镜。但是最近 AG 面对到对面出鲁班大师，他经常用遨影在射手这个位置。这个英雄在我的看法里，他打父子组合就是一个纯自保抗压的作用。对，他还不怕被鲁班大师开到，而且他被开到也可以反手去突对面的副牌。对，因为那个 AG 这边的那个镜和遨影加上那个开团斧都是，就是最那个打大师组合最多的一套阵容。那么紧接着上海 EDGM 并没有选择拿到父子，而是选择了凯加上一个开团的射手后羿。对，就把节奏给提快一点。首先后羿在对位遨影不吃亏的情况下，他还有一手大招。后羿在对线上的话也舒服，然后紧接着 AG 的第3手就已经亮出了对抗路啊，夏洛特。其实拿这手夏洛特其实主要是为那个中后期做保障嘛，因为中后期有个遨影的话，可能对面父子拉扯能力更强，但是大后期的夏洛特还是很强的一个边路。就目前的前3手来看 ，AG 是把自己的核全部出完了。对，主要出夏洛特，他也不怕被边路 counter，这英雄在边路没有人英雄能 counter 他的，没有个绝对的天敌啊。对 ，AG 之前打对面这套鲁班大师阵容的时候，有的时候是出的是5核，就5个位置都是需要经济的。今天要看他们会不会做一些改变吧。后续的班位是给到司空震、海月以及嫦娥去帮自己的镜这里做了一个环境。对。然后 EDGM是搬一些前期能够抢节奏的法师，而且沈梦溪 AG 搬掉了嫦娥，搬掉了海月的话，他也这边 EDG 也处理掉了不知火舞以及沈梦溪2个点嘛。那这边 AG 中单应该只能选手上的大法师了，嬴政，对嬴政这种。但这把有个凯在。对凯的话，肯定那个就不好去那个第一时间限制他嘛，只能去拉扯着打。看 EDG 的最后2手啊，它的底牌是什么？目前在中单墨子吗？我都想到过金蝉，因为对面有个镜嘛。越是恐惧，有没有想到是墨子？然后选一个狂铁做强上中野的强度。墨子的话，感觉就是想慢慢去打小配合嘛，但是可能 AG 这边他5楼会补个鱼，感觉，因为确实左边小控制太多，小控制而且能致死。就小控制如果碰到任何一个英雄，可能会把那个英雄控死。就 AG 前4手还是挺脆的，而且 AG 这个阵容里边的先手，如果他补出了这个庄周之后，先手好像得是镜啊。对，这很，要不然就是靠嬴政去消耗。因为他选择不多，因为他选择的是那个廉颇和鱼嘛。你像左边，其实他小配合起来的话，其实右边很难受。就万一打个掉点，你其实廉颇都没法去开了。这也是在本赛季大帅的第2把庄周啊。庄周这个英雄在大帅的手中，去年是拿了5次，也不算多，但是全赢了。今年的话，第1次拿庄周并没有赢下来，就是第2把，也是季后赛 AG 的第1个小局。主要庄周的出现一般都是对面有西施或者是鲁班大师这2手英雄的，或者是对面的控实在太多了，没办法了，你就选一个庄周。对，还有一个点就是庄周以前是跟伽罗在他做搭配，是的，打这个鲁班大师还行。
但这把确实是像易安分析那样嘛，他这个最后一楼一个廉颇一个庄周，看他怎么选。廉颇的话能补充这个阵容缺开团的点，但是出了庄周之后，整个阵容会偏被动一些。那 EDGM 这盘找机会能力是非常强的。没错，就像刚刚潇洒讲的一样啊 ，AG 他其实比较喜欢用那种多核阵容来去对抗 EDG， 但是 AG 在最后的嬴政加上庄周的选择完了之后，似乎他有点，因为 EDG 这边小控太多了，他这边的控制又是墨子，又是后羿，又是鲁班大师，看他这手庄周到底能不能解得掉。而且这也是本赛季的第一把中单墨子，之前我们从来没有在这个赛季看到过中路的墨子出现，很少了已经。对，哎，墨子这英雄还是太吃他二技能的命中率了，二技能命中率强很高的话，这英雄就很厉害，就跟守约一样。这个就看花卷了嘛。对，就看花卷他在这个赛季的这个墨子中路墨子的首秀上会打出什么样的效果，因为我们其实也很少看到花卷用墨子这个英雄，易安最懂了，因为这个赛季易安其实在游走位在巅峰上的造诣已经很高了。哎，这英雄二技能如果打得不中的话就很垃圾，真的。所以是很吃选手发挥，对，太吃那二技能的命中率了。而且中路选手现在还有保持墨子这个训练的，我认为应该也不算很多。对，感觉这像是那个临时出的主意吧，我也感觉，就不像是训练赛会拿出来的。因为这是现在这个版本当中辅助的一个常规英雄池了。对于中单而言，他估计很少会去练这个英雄，所以这把很考验花卷。而且上海 EDGM 他对于对面的阵容做了一个临时的变阵，他这手变阵，我感觉他出了这个中单之后，跟自己的后羿的剑。就控制是能衔接，但是爆发好像就有点欠缺。谁来跟这个爆发呢？你中单原本你跟后羿的话，你可能会出像安琪拉这种高爆发，干将莫邪这种。但是你这把出了个墨子，这也不是以前的墨子了，对吧？这现在的这个墨子，你只能补个控，那你大量的伤害可能就只需要自己的打野或对抗路来跟。那只能说他们用这个阵容的强度打出足够大的经济差，然后打的右边这个阵容因为核多嘛，对，右边这个阵容发育不起来，就能形成他们上次应对到 AG 的那种局面。主打的就是一个拉扯，就看墨子 VS 嬴政了，两个手长怪。两个看谁手，对，看谁手长，看谁消耗的更厉害，对，命中率更高。詹文玉教练的季后赛的第一把 BP， 艾斯教练在这个赛季确实非常厉害啊。对于他个人而言的话，从上任24年春季赛当时 EDGM 的主教练，至今其实也就才过了1年的时间，他把 EDG 这支队伍从 B 组带到了去年夏季赛10强，带到了去年年度总决赛的8强，然后再带到今年春季赛的胜者组，还带到了 S 组，还2轮 S 组，相当厉害了。对，太厉害了。而且艾斯他的 BP 风格一直都是稳健啊，就是他的 BP 没有特别差过，就基本上，而且他打 AG 他有一个策略就是把自己的前中期做强，对，就一定要跟 AG 在前中期去对抗。那就看看今天这一手中路墨子，本赛季的第一把中单墨子，究竟艾斯教练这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今天赛前采访的时候，英凯其实也给我们采访到了，似乎今天 EDG 带着礼包来的，究竟这个礼包是不是呢？进入到双方的第一局，蓝色方上海 EDGM， 红色方成都演唱会，我是瓶子，我是潇洒，我是易安。看一下开局。开局做了一个换线啊，让英诺的敖鹰走上了，然后让下路的话，夏洛特对线到一个后羿。但上路狂铁也不怕敖鹰。对，狂铁这英雄前期太强势了，对线很多射手其实都不怕的。再加上你的辅助位是个庄周，根本对于狂铁没有什么威胁。是的，庄周这个英雄，他的最大的作用就是不怕控，他可以上去开这个视野，而且 EDGM 他们这套阵容的中野的瞬间爆发没有那么强，所以这个庄周的话，他可以在你的脸上滑，一直滑。抖抖毛吧。上路空间之灵要去争夺一波，不过这不好争，二打3了已经。嬴政没有选择回去，而花卷的墨子是选择了去帮凯提速。中野在下路要越塔，先动手打还留了个大招，对，开启大招一波集火，最终是带走了凌云，拿到了1血。哇，这1分半都不到啊！
，AG 这套阵容的话，他们在这个赛季其实拿到过好几次的镜，最终打出来的画面都是这样的。我还依稀记得在这个赛季中一的那种中路的禁区硬杀越塔强杀嬴政的画面，把自己的赛星子打得惊呼。对，看这一波小泽的状态，哎。 2打2的情况之下，最终是被庄周和敖影给反杀了狂铁。主要是他就小泽当时觉得自己快升4了，对他没跑，但是他就差那一点点升4，然后被敖影一个普攻打死了。主要运气也是站在 AG 这边了，因为那个敖影暴击了一下，没有那个暴击的话，伤害其实是差了一个平 A 的。所以刚才我们看到的是一诺的真正的意义上的第一视角啊，他没有慌，反正你没升4级嘛，我就先打你。对伤害的判断还是很敏感的。 这个赛季中一的进是5战4胜啊，分均经济891，极其恐怖。主要是他经常能打出让大家就是高呼的那种场面、那种操作。来回看一下上路的下路的这一波，先是中一的镜过来，把下路的线让渲染运过去之后，先过去扛塔，然后紧接着让镜在这个位置留大招推过来。 2个人分工合作，然后就是上路的这一波了。小泽想抢4级。 但是一直在被打，他还是顶着去抢。他一技能回了一劫，啊，暴击了2下，一个314，一个308。对，中路这波过来了，上去依旧是让嬴政扫大招，然后敖影抽火魂。这波双方辅助的大招互换了。如果 EDGM 的话，他们的所有的视野和正面的小规模战斗啊，都被大帅的这个庄周占住了战场，他们是没有办法打先手的。对，而且主要是成都 AG 这边肯定是他中射消耗能力更强一点，伤害更直接一点，左边这边控制是不稳定的。他原本想的很简单，我用一个后羿来跟你的敖影对线，然后上路的狂铁加上凯打你的夏洛特和镜的话，前期位是上野优。 但是最终被 AG 这个换线化解了。首先，敖影规避了跟后羿的直接对线，然后让夏洛特一个人在下路抗压，镜还帮了他一波，已经把夏洛帮出了优势。上路又是属于一个意外收获，让敖影拿到了一个击杀，这对于 EDGM 来讲是一个很不好的消息，因为小泽的狂铁一直以来是他们的吃分英雄，且是这套阵容一个比较强的点。 对，这把很吃那个小泽的狂铁。对，小泽这个赛季的狂铁拿了13次啊，赢了9次，只输了4个小局。但是这条龙很快 ，AG 真的是先下手为强。AG 在这一个赛季都是这个样子的，4分钟的那波龙刷新，他不会让他活到4分10秒的。对，不过这边 EDG 已经反应很快了，中线都没来，都没清完直接去了，但是还赶不上。对，但是就只有5秒的时间够你去反应的。如果是拼逞，镜的斩杀线又比凯高。好，这一箭。 往中射的，这是个防守，往自己塔前射的。对，这个往草射，这个射的有点太保守。哎，等一下，哦，好像中了敖影，把敖影的传送打断了。是的。但这波从中抢完线之后往下靠的这个画面，是逼迫着凌云和萧影不得不回撤到自己的下2塔，最终让渲染拔掉了下路的1塔。 但是上路1打1，这个狂铁就有点无视敖影的伤害了。你能打我，我能吸血。 主要这2个边路，夏洛特也是现在因为回复能力增强了，就对线射手其实挺舒服的。这俩英雄，尤其是前期比较弱的，像后羿这种，其实伤害都很软，两边射手。这下路从1塔推到2塔了，而此时的上海 EDGM 从中路往上靠的过程当中还没有出现节奏，但上路线因为被敖影截了一波，现在这一箭大招开出来。 这是提前亮给到的视野，所以交出了大招，没有被后羿的箭命中。但上路的1塔 EDG 可以推了，但是 EDGM 的节奏还是慢于 AG。这一波中路的话是让出城做了一波回防，而且这波还不敢推了，因为他知道 AG 的人在往上包，对，要赶紧撤退。看镜过来了，动谁？直接大招过去想锁人，没定住。是的，这被狂铁给拍了一下，再给个链子接一下，双火魂跟上去之后收不掉小泽的狂铁，小泽这一波也交出了闪现以及苍穹。 虽然撤走了，但是还是亏了一些关键技能。对，运营的很亏。其实现在看基已经拉开了3500了。对，这就是一个2个对线，上下路的对线产生的击杀所带来的这个经济优势。对线包括塔的经济很高，还有龙。对，现在已经拉了3000多经济了。毕竟前面的话，在上海 EDGM 这个阵容的上野发力起来之前 ，AG 已经在边线开了2波节奏了。是的。 上路1波击杀，下路1波越塔。下路那个是 AG
他有规划的，但上路那个确实是带点运气成分的。但是庄周这个英雄的话，他其实就是越打越痛的，你不要被他粘着。然对后敖影这个英雄，你也不能小看他在前期每一下普攻的那个伤害。他虽然 A 得慢，但他铭文就是识货源，就是有16的暴击率。这样 EDG 的话就很难受了。对他们这种小 combo 有点打不出来了，视野一直被侵占，然后又没有办法开到人，然后这个阵容凯跟狂铁前期的强度也没有打出来，蓝 buff 好像也被反了。对他现在 EDG 就属于是要防守野区打，但是防守野区又没有很好的机会去反打，这边要压中，就属于被挨打的状态。镜直接先手过去，庄周给了个大招化解了鲁班大师的大招。那中路的一塔被 AG 给破掉。这个局面变成了成都一常会的他们自己比较喜欢的那种131分带。他这阵容前期优势多核发育起来了呀。不过这波那个庄周没大，他们想找波机会，想去抓一下渲染。这剑中了，但是有点跟不上伤害了。太深了。然后下路的镜可能要直接，还好有传送。有人回了，如果你不回的话，这高地就没了。但是镜就可以反包了。对，这样就有一个人数差，所以 EDG 得必须撤。正面让庄周再给视野，但是夏洛特没有跟过来。但是周一已经绕到位了，动这个残血的鲁班大师秒掉嘛，一个一闪跳开没有死，但是紧接着凯在这个位置垫位置，但是嬴政还是跟上了大招的尾段，收掉了墨子，带走了花卷。就 AG 动作很快，下路做了波兵线的牵制之后，看到你一个狂铁传下路，那你上半区只有4个人，我直接包过来。我的队友虽然留人能力不强，但是有人绕后啊。对。这波狂铁蹲到了一个，但自己伤害不够，自己还面临一个被包，交个苍穹，还有个闪现，有点难跑啊。技能回口闪现拉开，但是紧接着一诺也交出了闪现上去，点了一波带走了小泽。再来一波水魂，伤害差一点点，嬴政给大招上去想扫，但是距离已经太远了。这样蓝区又掉了，这感觉有点难玩了。确实有点崩了，有点难玩了。我如果换去 EDG 的话，感觉现在想不到什么能打的办法。就是我正面开我也开不了你，你有个庄周，就顺风庄周解所有的控制。问题就在于他们顺风了，而且主要是没伤害，现在没有伤害点。他顺风了之后，你这一堆看似很好接 combo 的英雄，就有点显得鸡肋了。对你，我只要解你第一段就行了呀。然后你现在是属于经济落后的情况，你打起来团，你的伤害又不如 AG 这个多核。联盟打野10分钟的经济均值是6415，但是中艺是7341，已经高了均值快1000。对，就10分钟的时候，大部分的打野比中艺要少将近1000块钱。又来直接动手，后羿的大招是中了庄周没用。对，但是庄周其实可以，对，就是不交大，交大的话就是那个没大招的时间是他们反打的机会。就是你所有的控制给到庄周的身上没有用，庄周可以自己化解的。对，你必须得前一波把庄周的大给打出来，然后趁庄周没大的时候去开波节奏，但是很难，因为伤害很软，就算打的话也不一定打得过。现在夏洛特在打红。出城这一波也不敢太逗留啊！嬴政给大招说铺垫好了，谁也不敢过来。这个红 buff 被 AG 给反掉，10分钟时间到。双龙刷新之后 ，EDGM 也不是很敢出来看。他应该要等后羿给一剑，看看这剑能不能把庄周大招给逼出来。对，下路的夏洛特在断线了，应该是想找机会去拼波城的，但是得看拉扯做的怎么样。他凯要过去拼城的话，后面鲁班纳是要挂链子的，但最终这条龙还是被 AG 拿到了。对 ，AG 他一定是那个把线给运到你家里，然后让你去守线的时候再去打那个龙的血。他会卡一个时间的。进过来开大招，就立在塔前，一直换位，借着狂铁来刷自己的被动，来回飞。不知不觉当中，后羿大招也被吃了。我感觉大帅的站位就是看到了后羿的身位之后，他就往那个方向去站，他就过来吸剑，很容易吃到后羿的大招。他其实也不用管太多这个后羿的位置到底在哪儿，他只要站在自己不能吃剑的人的前面就行。对，是。玩的真恶心，这庄周说实话，真有点恶心了，就一直在对面脸上赖着不动，然后但是你又动不了他。但你没有想到啊，AG 这把顺风顺的这么快。这易安也转辅助了啊！转辅助之后，从辅助视角再去看这个辅助位玩个庄周，你看是真恶心，你打他也打不掉血。
你又不得不打他，你是打不到别人。进来了，开大招，但是这波狂铁有闪现，然后再给个链子接回来，但是把你上路有兵线压走了，这高地推起来就易如反掌。双边的高地全部拔掉。3高。在12分钟不到的时间节点 ，AG 破掉了 EDG 的3路高地，而且领先了1万经济差，上去打残了墨子，然后兵线进去之后，想要直接秒掉这个水晶棒，先推回来一个效应，把鲁班纳斯给秒掉，然后紧接过来再集火，又跟上了水魂，带走了出城，黄野开出了大招，往这个位置喷，狂铁在人群里面小泽这一波没有用啊，就是打不死，伤害不够，下路兵线进到水晶，让我们恭喜成都 AG 超人会拿下第1局，7比0的人头比，0封。你拿到了这套阵容之后，你看起来。